等你妈带你去剪头发时，你好，2位，理发吗？哦，给他贴个小平头，看起来精神点。你是不是不想剪小平头啊？放心啦，我一定给你剪成日韩练习生。头别动啊！妈，你会不会剪头啊？你觉得很好看吗？这很精神啦。来，你觉得好看不？还可以。好看你自己付钱去，我不给你付了。